这是草原上最绝望的瞬间。刚断奶的狼崽被数以万计的蚊虫死死围攻，若不能立刻逃离，这窝幼崽终将殒命于此。狼爸醒来，见此惨状，瞬间明白巢穴已成为死地，再留下去便是断子绝孙。不等外出捕猎的狼妈归来，他当即决定带着幼崽转移，奔向8公里外的安全巢穴。健硕的狼爸奔速极快，可一只幼崽体力不支，跑了2公里便瘫倒在地，再也迈不开腿。无奈之下，狼爸只能将它藏在一处相对安全的草丛，叮嘱其原地等待。随后带着另外2只幼崽继续赶路。他想着先将孩子安置好，再折返接回这只掉队的小家伙。5公里的奔袭后，狼爸终于抵达新巢穴。这里空气通透，全无蚊虫侵扰。可看着嗷嗷待哺的2只幼崽，他竟彻底忘了那个被藏在草原深处的孩子